哎，给你 A， 你还能杀我 ？A 我，别急，那这不有了一个被动，等下被动 A 完我们再上去搞的。啊，要给你 A 被动来呗，来开 E， 来 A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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从没想要 A 嘛，确定不？还要 A 我是不是？还有机会，别放弃。我们是想要安全，还是自由？这是我们自己的选择。不亏的。我们若不坚强，就将灭亡。控制底下。把每一天都当作最后一天而活。不要等着啊，老弟。把先控塔下。常备不懈，才能有备无患。不容失误。你装什么？他们将记住。我加没有装备，让你一个人头又怎样呢？为生者方哥，把兵补了也行。我记得曾经只是为了快乐而行。再插个眼。小心他这刀被动啊！哎，黄牌我不上了，你们木木在，嘿嘿，我不去了。他们的武器很强。我补兵。哎，好想 Q 我，我给你机会，有眼的笨蛋，一天天的打个线。我想去。W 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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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，把线一控，很舒服。哎，卡住 A， 别人都不行。OK， 往后走，再 Q 兵。OK， 往后走，别急 ，A 一下 ，Q 兵过来比撞拉，没有拉住没关系。Q 兵，直接大招起手，哎。剑舞开始。我们是自己命运的唯一主人。来嘛。还要追我是不是小子？啊，木木来。我既是平静的海。哎，你有病是吧？哎呦，大闪我是，又杀不掉我，你没 Q 了呀？疯狂。阿木没闪。喜欢抓。来抓呗，别给我信号，谁来谁死。阿木没大招的，我能胖这个阿木了。走位，来呗，抓我。把每一天都当最后一天来活。来，老弟，你也想要七五吗？拆吧塔皮。我记得曾经只是为了快乐而起舞。哥们儿玩得好啊，一打二反杀，人家是金标。什么呢？这我既是平静的海面，又是汹涌的风暴。集合阵地，峡谷先锋。我要买个装备，别急着打啊！我隔个三项出来打。峡谷先锋，我们是想要安全，还是自由？这是我们自己的选择。
哎，这先锋动得好慢啊，小龙的打完。我在路上。伤害塔，伤害塔。攻击敌方防御塔。自由是属于你的，不要放手。哎，我正在卡。别怕他，把他给这儿。疯了！我走了，兄弟。小心一点，这波二塔都给他拆了，回家没有装。我就下了带线去。吸血鬼你，哎，他闭麦。吸血鬼你去中吧，我去下了。给下了拆了塔去。疯了，兄弟！真把我当吸血鬼了是吧？我和吸血鬼天差地别啊！不把我的伤害当伤害，把兵线送进去。你把塔推了，我想越你啊，老弟，老子就 Q 你一下，拿把戳，骗个技了。我操！大推，不是你的马，他伤害好高啊！不是你装什么啊？哎，你又在装什么啊？泰塔，我生气了，一直队友都奔奔的，那中单有那么难玩吗？我巡视的中路也不难玩了，那把把队友中单全是他妈一杠十一零杠九，全是黄沙之主，怎么玩嘛？中路不是搞不懂的，全够把今天捅到黄沙之主的窝了，那黄沙之主换号来报复我是吧？奶奶了个臊！既是平静的海面，又是汹涌的风暴，注意危险。对面有国一吗？谁是国一？对面喜欢十三的可以给十三点关注，关注对十三都很重要，大家沉迷十三操作，忘记给十三点关注了哈。对面有主播吗？刚从轮向的直播间过来，轮向是哪一个？对面卡牌吗？卡牌啊，哦，玩得挺好。我在路上。你看我管你吗，兄弟？哎呦我操！这个大招没丢到。发起攻击！你们打小龙啊？不用管我。元素亚龙。算了，我还是去一下吧。我和这盖伦单带没啥用。
惩戒，好惩戒，兄弟。对呀，盖伦去，他偷塔去了，这盖伦。哎，感觉这把该做智慧默认了，买重装备了。这盖伦不会再偷我石头人吧？没有。整个智慧默认去。哎，买错装了，买错装了，不应该买这个小厨师家的，买错了。装什么啊？我先走了，兄弟，塔牌要飞我。兄弟，我 E 了一下，快跑，他晕不到我。中路能拆吗？上他高地，好上。哎哥，还行吧，我就把上塔推了。把每一天都当作最后一天来活。来拿灯影。有人在，有人在他的直播间搞事情吗？哎，别搞事情啊，就和平和平，玩的挺好的，人家。讲道理啊，他的卡牌玩的挺好的，人家不单杀过我，我这唯一的死亡都是被他单杀的，玩的很好、啊。高手之间的博弈的话，吃状态，而且我的英雄满 counter 卡牌。纯子在对面的直播间搞事情吧？啊？这是在干嘛、啊？这是。Enemy slain, ally slain。看热闹不嫌事大是吧？好好。好不急不急，我担待一下。他们将记住，我是最后一个。不用急啊，慢慢打，绕个视野，看一下能不能蹲到。我是。集合进攻，发起攻击。哎。你装什么、啊？兄弟，感觉这不太好打呢，兄弟们。这。小炮哥别 A 了，小炮哥回家了，小龙团了。小品元素亚龙登场，又是汹涌的风暴。这波小龙团我有大有闪有金身，可以切他折力。动龙动龙动龙。阿木木在下，龙魂啊！啊，不是龙魂，我操！被对面拿了一条小龙。
我担待上路。我在路上。不好打吧，这个大龙。好，这边死了一个 ADC。你们看一下，你们能打大龙不？我能带这个叫什么？带下路。我能带上路。不用急啊，等我带，哎，等我先带吧。我怕阿木木那个大招搞到你们。哎，他们正面没人，盖伦和卡牌在我这里。算了，我走，卡牌飞我。走喽，慢慢玩去吧你。我要买个装备。哎，他们这个阵容，我说实在话哈，我有点想买魔抗了。他们那个阵容魔法伤害很多，这个吧。我从没想要把魔抗堆一下。我战斗，他们追随。可以拆吗？哎，偷家小心哦 ！W 跳走，快点，快跑，快跑 ！Nice nice， 上去给点压你。好拆，兄弟，我在。在下路继续拆，把下打拆。一倒了，先秒一个，别着急。再秒一个，别着急。没多少血，兄弟，我没多少血啊，吃个桃子，那不算了，远古龙快刷了。我在路上。喜欢装，走了，远古龙。他们将记住，我是最后一个放下武器的人。为什么他们家都可以不要啊？不知道啊。被六神装了，管你们。我在路上。远古龙。我在路上。太强了！远古巨龙登场，太强了。给他说一下。和你们一起战斗，射的人。那啥，卡牌兄，我这边粉这哎。那啥，卡牌兄弟，没有人，我这边没有说你什么，都是就是小黑子带节奏的。先杀阿木木，有闪现的第一，能跑吗？你觉得？我插个眼，一个 Q 你就没了呀、啊。都是小黑子在带节奏的，你别理他们啊。说一下吧，你们别乱带节奏啊，呵呵，没必要啊，玩得挺好的。Victory. 我